我叫陈小希，他叫江晨。江晨，我喜欢你。我不喜欢你。平衡 BALANCE。 你就是新来的吴柏松啊。是这本吗？Everybody needs a song. 我想打嗝。知道了。我喜欢陈小希，我也知道陈小希喜欢你。你知道就好，以后就不是了。那你试试。江晨，今天放学我们一起回家吧。不要。今天的你是我爱的，今天的我还要找你。说不定就不去。真的。那是分开才能写的。Like the stars hold the moon, right there where they belong. And I know I'm not alone. Yeah, when my world is falling apart, when there's no light. 你哭了，你别怕，我就站这陪你。走，咱去个地方。你不是说不去了吗？这么好的机会为什么不去？那祝你成功。抱歉，我打算学医，也想留在他身边。看到你开心，我就想陪你一起笑；看到你哭，我都想哭了。我第一次看见你，我都是喜欢你。对不起，我不喜欢你。你不会当真了吧？哎，你吓死我了。喜欢江医生啊，人家快要去北京了。你怎么了？我分手吧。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不想再喜欢你了。你决定我去见陈小希，你能来找我吗？打错了，那我还没好。你
能嫁给我，我愿意。找一个比我高一点、漂亮一点、温柔一点。杨晨，你把翅膀借我。他一直是我。你真的愿意吗？对不起，你的眼光还是一样差。你不也是吗？杨晨，你把爱让给我。我和你们不一样，从小我就觉得我一个人一个，反正谁都会走。但这样喜欢你，他一直都在。那要怎么样？你不还是离开他了？走的时候，我觉得他一定会来找我，因为他一直这样。等了我吗？但是他没有，我突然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杨欣，你听到了吗？我真的是有错，你原谅我好吗？给我时间。所以，即使世界上有比你高、比你漂亮、比你有钱的谁，但是都不关我的事。我能找到你，很累。那你怎么总是忘记我很爱你？还好行吗？我很爱你。我们能回去。